这种巨型的九乘九方块，它不是最终形态，所以不太行。查阅了一下，应该到15×15或者27×27。另外呢，这整合包里，我刚才查了一下，没有建筑权证，我就得纯手工搭制。这只是它巨型方块的一个角落，然后根据3的一个倍数，我觉得15可能是一个倍数，所以我们先给它搞到15。这是9格加3格等于12，然后14、13、14、15，这就是一个15嘛，相当于加2格。我们先把它这个变成一个15×15的大型方块，然后看一下它合成出来的样子是否是一个均匀的。如果不均匀的话，我们还得继续往上加，加到27×27。我倒要看看这个机会方块真正的大方块到底是多大。我吐了呀，家人们，这搭着搭着出现事故了，我去，旁边被岩浆给烫了，而且把我背包都清空了，我好难受。没事啊，咱们缝缝补补总比咱们重新搭要来得快。把这个大方块一定要是严丝合缝的给它补上啊，漏一块它就不可能合体。而且这方块越来越多，我已经明显的感觉到我的 CPU 在燃烧了，电脑好像冒烟了，已经开始卡了。如果兄弟们看直播很卡，可以试试抖音电脑版大屏幕，看各大主播高清游戏直播，画面更清晰，网友互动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工模式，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能免费设置高清的颜值主播专属动态壁纸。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这15×15的一小半儿，我已经搭了好几分钟了，才搭这么一小点儿，我太难了，兄弟们。但是可以看得出来啊，这能连得上，这是能连得上的，中间这一块咱就不管了，它只是显示问题，是能够连在一起的就可以了。啊，估计应该是15×15。如果15×15它合不到一块去，那肯定就是27×27。我今天非得搭出腱鞘炎不可，得我这手都搭烂它，我感觉。先不说能不能搭完，这一堆点点点看着我都要吐了。朋友们，我都不晕 3D 的人，我感觉我要晕了。这项挑战太艰巨了吧！咱现在这光一个15×15，我感觉我已经要恶心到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有一种就低血糖的那种感觉了，都来了，满眼冒星星了。我现在合上了，合上了，兄弟们都合上了。看，这是15延伸出来的这边15，我们还差多少没搭完？这一大块和这一大块，就差这两大块，就算是全部搭完了，开始融合了，开始融合了。哎呦哇，这太难了这。如果有的选的话，我宁愿玩幸运方块，这辈子不想再玩机会方块。真的太恶心了，他这个还必须传到一起才有效果，单个开事件不够。哎，你别吓我呀，这是什么合成方法？你怎么还跳着合呀？这对吗，哥们儿？你别整啊，我搭这么多。哎，什么意思呀这是？啊，这怎么个事儿？这怎么还独立出了一块？哎，有一种可能，他可能最后就是这样的。哎，咱别管，咱继续搭。这振奋人心的声音又要来了，漂亮！这块大概就是我往这放一个方块，它就能合体。太对了，哥！哎呦我太舒服了。咱一会儿拿一个精准采集把这拆了进去看一下，有可能里边少了一块啊。但是现在咱先不管，它动了，它动了，又连上了。哎呦我生怕它连着连着就不连上了。对对，连得好。连的妙，等我一会儿最终拿精准采集检查这些没有贴在一起的，然后我们再开。瞧瞧瞧瞧，这一大片全连起来了，全连起来了，好完整的画面啊！哎呀，就要的这感觉，我猜应该就是15×15，用不着27那么大。天哪，只差最后的这三层了，兄弟们，我搭了得有十几分钟了，现在有上万人在盯着我呀，兄弟们，1.8万人盯着我搭这个，太可怕了。最后一层也搭了快一半了啊，一直在完美的连体，说明我们的想法是没错的，距离15×15成功只差10%了。又成一层，现在只差最后两排大方块了。哇，你看这次跟上次就不一样的点在哪儿？它每一面的骰子点数都很多，对吧？我觉得15×15要成功了，保佑们，哈哈哈哈。兄弟们，只差最后几个方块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全网 MC 没有一个人搞过15×15，咱们要见证历史了。我这一锤子下去，是成是败就定了，兄弟们，
找中心位置，来上一锤，让我死心。What the fuck？OK 了，家人们，咱也是死心了啊！以后再也不玩机会方块了，机会方块好好玩啊！再也不玩了，我呸！下个系列见，拜拜了。